就好像一个瀑布的底层，很多垃圾如果冲下来，就是留在那边了，所以很多发炎的物质就会留在这个关节的地方。嗨，我是 Dr. 王勋 from HWell Clinic， 我是你的功能医生。今天呢，就想要跟大家讨论一下这个关节嘎嘎声最近收到了几位朋友的这一个message 啦，他们就问Doctor， 如果是说我们的膝盖开始有嘎嘎声，我们要怎么做？我们要吃些什么？有什么产品吗？可以告诉我吗？那首先呢，我就要说了，膝盖或者任何的关节，随着年纪的增长，随着身体的发炎，随着我们接触到的毒素 ，OK， 然后随着我们的新陈代谢变慢，还有就是随着现在的人很懒惰，没有什么运动，没有什么事去锻炼肌肉，所以呢，其实关节会有嘎嘎声，老化是肯定了的，营养不足是一定了的，血液循环很怠滞很慢是一定了的。因为如果你记得我说的话，任何的关节呢，其实它就像瀑布冲下来下面的水，它非常非常的慢，所以呢会有很多不好的物质，包括平时人家的尿酸，对不对？尿酸其实它是会 form crystal 的 urine 的 crystal， 这些 crystal 呢它就会积聚在这个关节的地方，因为关节的地方很慢嘛，那个流水，明白吗？就好像一个瀑布的底层，很多垃圾如果冲下来，就是留在那边了，所以很多发炎的物质就会留在这个关节的地方。所以当然，很多时候我们一开始手，我们可能不会觉得痛的，我们嘎嘎什么了？那这个时候你就要开始做什么了？首先你要看一下，如果是膝盖的话，你要看一下啦，你能不能够蹲，你能走多少？你走了过后到底有什么症状？什么时候你会痛？什么的时候嘎嘎声 ？OK， 那如果你可以完全可以蹲，你没有痛的话，可能它只是第一期 ，OK？ 因为呢，这一个膝盖的这一个老化的关节炎呢，knee osteoarthritis， 它有分4个 stage。通常我们会以检查和 X-ray 去看到底这个人是第几个阶段，要做些什么。所以当有朋友就是说有 followers 这样来问我们要就是说要吃什么的话呢，简单来说，好像你的门嘎嘎声，你要做什么？你放润滑油是不是？所以很简单的，提高好的油的摄取，可能可以以最简单的方法去 pharmacy 买 omega 3，买 EPA 高的 omega 3，可能要一个800到1000的 EPA， 明白吗 ？OK， 那个是第一步。你也可以使用这些亚麻籽油也可以的 ，OK， Omega 3。当然，别的油也是会有它的好处，所以都可以在每一餐的时候尽量摄取一些优质的油。那你不要吃的话，你可以用一些坚果，或者你可以吃 salmon 等等的，那个是 number one。第二呢，当它会嘎嘎声的时候呢，其实是因为那个关节它非常靠近 each other。刚才我讲嘛，其实全部东西会老化，所以呢，这个膝盖跟膝盖中间呢，它有一层角质 ，OK， 所以这一层角质它好像一个 sponge 这样，它跟你接受那个压力，接受任何的冲击。所以如果什么人会比一般人会更加容易有这个膝盖的问题呢？就是常常膝盖受伤的人，跌倒或者你常常玩球弄伤了。这一群人呢，因为之前的受伤，会令到他们更加会有老化的问题。所以这一层东西随着年龄是越来越少。你不爱喝水 ，OK？ 你爱喝咖啡，你爱喝茶，你爱喝酒，你抽烟，它也会越来越少。你肥胖，它也会越来越少。所以呢，这个角质呢 ，collagen 等等的所以为什么外面现在都会有在卖这一些 Type 2 collagen 的 ，for 我们的这一个关节的这一层 ，OK 的这一层sponge，OK， 所以 Type 2 collagen 可能可以配合一些姜黄素，因为姜黄素 curcumin 是一个非常好的抗发炎的营养 ，OK， 用平时的咖喱粉可以吗？Not really， 因为
这些姜黄素呢，它需要运用很先进的科技 ，so that 把它变成非常容易被人体吸收的分子，那才会达到一定的效用，明白吗？OK， 姜黄素可以减少发炎。当然，最后2项是最重要的，就是因为任何的关节，它旁边一定会有肌肉，它上面就好像你的膝盖上面是有肌肉的，所以你要做些什么？你必须要强化你的肌肉，让他们可以把这一个关节稳稳的锁着，而不是噗。每天咔咔咔就越来越多骨刺了，然后你就会越来越痛。如果它压到神经线，甚至可能会有一些麻痹等等的感觉。OK， 那最后，如果你已经尝试了运用了这一些营养，可是你没有看到有进步的话，当然哦，如果你很肥胖，你一定要减肥哦。第二的话就是你的肠胃 ，always 永远记住，肠胃是最重要的。今天同样的一份营养，给生活习惯几乎一样的人 ，OK， 吃的东西差不多一样，没有什么压力，有做运动的人，可是如果第一个人他肠胃不好，他吸收可能只有20%，可是如果第二个人他肠胃很好，他可能可以吸收80-90%。当然也要看这一个营养的科技吸收它的 bioavailability 等等的，还有剂量啊，当然所以呢，这里就希望大家要了解功能医学。功能医学不是那么简单，不是像外面卖产品这个你就吃这个 ，no not really 所以我们是透过整体性的去看你到底哪一方面出现了问题，再把它们配合 ，so that 令到我们的病人在有改善的同时，也懂得如何在生活习惯上做出改变。好，谢谢你们。如果觉得今天的分享有帮助的话，记得帮我 like， 然后 share 出去。Thank you， 拜拜。谢谢你们的支持。如果觉得我的视频有帮助到你们的话，记得帮我 like， 然后 share 出去。我是 Dr. 婉薰 from Age Well Clinic， 也希望之后呢，你们会继续多多关注和支持我的 sharing。谢谢你们，拜拜。